再来为彼得举上的时候，也上帝帮助你们，让你在学习上是更有果效的。阿门，阿门，阿门。放轻松，祷告没那么紧张，我们一起来祷告。这个样的天父，你是配得我们赞美的神。主啊，我们要向主你高歌欢唱，因为你圣灵充满我们的时候，我们要蛮有能力，因为我们要刚强壮胆，站立在众人的面前，为主你服侍，传递那福音的果子。主耶稣，我感谢你，你赏赐予阮入安教会一群小朋友，因愿意伫一生的中间，跟对主学习敬拜而乐主。恳求上帝你唔能加添智慧甲力量，嘛帮助因，互因伫教会的培育，帮助因的生命会当不断，然后来成长。互因的生命嘛，伫遮的主日学的老师会教导甲分享的中间，看见生命的轨迹。愿神赐福在每一位主日学的小朋友身上，也赐福在每一位老师身上，让我们一起用生命的回应带给这些孩子生命的见证。主耶稣，我们向你感谢。这个时候交在主你面前，恳求神圣灵大大的使用来感动他们的心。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咱就会来看圣经。今日要看腓立比人书4章，咱要看4节到第9节。腓立比人书4章第4节，要常常惦记主来欢喜。我要搁讲因着欢喜，因的宣传要对众人显明祝福人。一开无伫挂有独独万事地地祈祷，恳求甲感谢，像恁所求的摆在伫上帝，就上帝平安换过一切人所想会到的。要伫基督耶稣保守恁的心、恁的念头，当兄弟啊，结尾来讲，见若真实的，见若通见的，见若公义的，见若清洁的，见若通听的，见若好名声的。什么必平，什么通而乐，才会领着笑脸。因对我所学习、所领受、所听见，拢着行伊就赏赐平安的上帝，要甲你伫咧。咱今日要请牧师来敬道，常常靠主常常喜乐的生活。明天这大家平安，真欢喜接收在。嘛，甲牧师咱所有咱姊妹请安，代表玉山新学院会当来到咱贵教会，我本身伫我们教会的牧会，嘛真欢喜。临安教会非常的近我一开始就讲我就随意而一个单位有需要，我就是自由讲恁做恁安排所以我一开始真烦恼讲早出门看看平安教会多少我这边10分钟就到。所以真欢喜的，咱这个所在同咱做伙分享。我看咱的兄弟大部分，敢若拢讲国语是不是？听台语，较听有的接受。听国语，这华语啦，听华语听，只有华语听得懂，只有华语。所以应该讲台语嘛，听有啦所以我紧我尽量就是台语甲华语的中间用掺杂安尼来讲，安尼互咱会当较无相关的体会。今仔日是玉山新学院70周年的庆贺，所以愿咱会当继续伫关心甲大道，为着即个新学院所培育原住民，而且会愿意受主呼召的兄弟。主来使用，买当培育较侪原住民，会当将这个福音传到伫因的这个啥族群所以因需要用因的语言的目标。所以玉山新学院真需要咱会当伫关心甲大道中间来为因献上祈祷。所以每一个人，咱伫主的面头前，咱拢是真做要复兴上帝国的子民，阿门。所以甲恁边仔人讲，咱就做伙来复兴上帝国的福音。
主要我上帝，我满心感谢落你，阮主你献上阮的祈祷甲恳求，感谢你，因为阮要得到圣神的充满，互阮的生命会当每一日晓悟上帝你真理话命的话，互阮伫祈祷中时常抱着谦卑敬畏主你的心。 互阮伫你面头前领受圣神的馈赠，互阮的生命的称赞，会当真实带出感动的馈赠。主啊，阮感谢你，当阮领受着圣神所带互阮的生命是会得跳，是会感动的。主啊，互阮的生命伫你面前诚做主你所欢喜，因为阮知，阮是必然伫主你葡萄树顶面的树枝。主啊，阮若无下主你的旨意。 你就要甲阮拯救，求上帝你怜悯阮，搁一摆接纳阮伫你面前奉主你恳求的声。愿神也大大充满我们的心，帮助我们，让我们今天从你的话语更深的领受到如何靠主你，时常喜乐服侍你。我们向你呼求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 今仔日的圣经在是记载保罗对腓立比教会所讲一个真要紧的一个尾半段的一段经章。这段圣经章呢，咱敢熟悉保罗、保罗是一个什么人？保罗是一个当初迫害基督徒的人。 保罗是得到主的亮光，互伊搁一摆看见讲，原来伊所迫害的基督徒所信的是啥物人？耶稣基督。但是最后，伊的生命被主拣选，被主拣选摸着了以后，他就成为一个传递耶稣宝贵福音的大能的勇士。所以，伫咱在座中间，咱感觉看过有位兄弟，这个危机真歹，这个后摆卖来阮教会。 这个后摆唔通诚做阮的朋友，有无？我甲你讲，等到这个人伊就爱说，有可能伊未来会当诚做上帝传扬福音的勇士，敢毋是？所以今仔日牧师问一个主题：靠主常常喜乐的生活。基督徒教会内面，包括伫咱的生活中、伫工作的中间，有时咱嘛经历过这款的代志。有当时无拍的人，咱要安怎？莫甲伊做伙，这种人我无当来传福音。 这种人我活动甲伊斗阵，所以咱就爱来敬拜。保罗是安怎样对迄当时腓立比教会的遮个兄弟讲遮个话，甚至写这个回信。所以腓立比书就是保罗写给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非常的爱保罗，而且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为了因为疼惜保罗，在监狱当中他被抓。 所以呢，腓立比教会特别差派一位使者，叫做巴伯提。有机会你看一下腓立比书，4章尔，足简单短短啊，别看做一回甲看了。内面有一个叫以巴弗提，以巴弗提是腓立比教会所差派出去关心这个保罗的人。所以保罗伊嘛要伊这个东港里的身躯边，因为破病。 所以，一要义嘛，要互腓立比教会关心伊的兄弟，会当知影，知道保罗到底在监狱当中状况如何。请问你在患难当中，你还会有这种心智吗？我告诉你们，今天牧师用简单的前面这个前提，圣经的简单的背景，要告诉各位，让你们更了解圣经的关键字，每一个字对我们的生命都非常的重要。阿门。 跟你边的人讲，圣经的回顾对我来讲太重要。所以，当保罗伊知影这个东港以巴弗提，因为破病中间，伊个意爱要互腓立比教会人知影伊的情形，所以就找伊个倒转去，会当甲伊讲，会当消毒伊，疼惜伊的兄弟，会当无用安尼来烦恼。 人若伫烦恼中信仰尔嘛，会遭受伤，会离开上。所以保罗伊清楚知影，伫这中间必须爱要紧来写这个回信。所以对腓立比人，因知影遇到这款的代志，因知影讲，保罗伊是一个伊所疼，甚至是上帝所疼的一个使者。保罗嘛，因为安尼疼惜
这个兄弟，所以就写这个回信，因为保罗伊感觉规日比教会惊伊讲这个兄弟伫灵性上，因为伊个无合，煞递到信仰伊安怎跋倒，好侪人跋倒，所以兄弟姊妹，教会要复兴对倒位开始，其实毋是对传福音啊，这拢是方法。对倒位开始，对咱家己开始。要传福音，必须爱对咱的家庭开始；要传扬福音，必须爱对咱家己本身的生命开始。所以，家己的生命若无结果子，家己的生命若无改变，自然你的生命要安怎得到上帝大大的使用？所以我的教会每一个同工，我看见咱的教会每一个同工真正做用心，这真正是大上帝大大的使用用处。我的同工时常讲，牧师，你敢知影你有一个口头禅？我讲什么口头禅？伊讲吼，上帝要大大使用你。所以这个时阵，牧师嘛要邀请你，甲你边个人讲，上帝要大大使用你。上帝大大使用你。我嘛要对甲牧师讲，上帝嘛要大大使用你。感谢主，咱的教会上帝找见一个牧者甲牧师。拄仔我今日伫咧教堂的中间，我回想起我之前7、8年前，我伫台中大专中心，我咧做咧做募款，时常为着这大专生咧招壮关怀民族教会甘牧师当初的民族教会，所以我会当感触到，当伫咧募会过程的中间，上帝拢通在做奇妙的代志，台湾做事，教会嘛做事，家庭嘛做事。但是，咱行到大乐，时常人拢会看在。我为感谢上帝一项代志是，我会记得我去到地方教会时阵，我讲咱的门骹口的黄线不可以停车。赢这有一摆，我伫咱的少年团体捌甲咱分享过吼。最近有捌甲到台南市开始咧实施啥，一连线拢甲你看去。有无？感谢主，一当前上帝互我是看到这种物件，爱较紧调整每一个信徒一个正确的观念。因为兄弟姊妹，保罗伊嘛知影，伊知影伊伫坐监的中间，他在监狱当中，可能他的弟兄姐妹关心他的弟兄姐妹，会因为他所处的患难怎么样跌倒，所以他必须要鼓励他们。所以不管我们在患难当中，我们都要靠主怎么样？这个要靠主喜乐，靠主喜乐的人真正有福气。因为一个喜乐的人，伊面对什么款的工课，无论做什么款的代志，保持正面积极的态度。所以有的人讲啥，有的人讲的话是啥，会做拆毁的工作；有的人讲的话是造就人。所以你有看到即摆咱的政府、咱的领导者。安怎讲话无相反，整个台湾社会大家人的心境安怎无相反，所以就为咱的姊妹，到底咱要安怎样伫咱的生活中间，靠主常常喜乐？今仔日我要望通过圣经在咱这边来看。第一项，圣经的一开始，咱会当掀开咱的圣经第4章的第1节，内面讲啥物？伊讲我所少年心爱的兄弟啊。恁就是我的喜乐，恁就是我的喜乐，我的冠冕。伊搁一摆鼓励规日比教会兄弟，有无？他都我甲你讲这个背景了，你搁来看圣经的时候，你感觉更有同感的感觉，恁是我的喜乐，是我的冠冕，所以你们不要为我担忧了，所以亲爱的，你们应当怎样？靠着主站立得稳。伊要甲因讲。保罗，我伫刚刚的内面，我就要徛在啊！我跟你讲，你就爱徛在，这样懂了吗？所以你可以了解保罗他在什么样子的境遇里面，他依然站立得稳。所以你们看姊妹，伫咱的生命中间，有时咱会徛在，咱拄着一个较大个人活动，咱拄着有人甲咱讲一个歹听话，咱就安怎讲伊去比较好像。过去我就是安尼啦。我国中是一个科囡仔，臭干目标，逐项都难。若要相拍，我嘛要拍赢；若要骂，我嘛要骂赢。但是上帝需要我
我对高中的时阵，我开始看每一个人的动作，我开始想，这个人是啥嘛？上到最后，我验证我家己有忧郁症。高中哦，到高中、大学，我拢已经安尼做。有一日，有一个营会中间，一个牧师徛伫台下顶讲：上帝予你啥物，你会当为主做啥？上帝予你遮尔丰富的问题，你敢无看见嘛？这句话一直刻掉伫我的心，所以我就毅然决然放弃我本身所读的我本身读台中皇家电机做电机的。后来我毅然决然，我感觉我对人有兴趣，对人的生命，对福音的真理，我意爱。所以伫过程中间，上帝导到我咧，甲我反转我的生命。所以要安怎样靠主勇敢徛在所带予你人生命的快乐，你有相信无？活来见证伫咱的生活生命中间，包括伫你身躯边的遐这成就，你拢通。所以你会看姊妹，这是啥物鸟？台语有人讲是海鸡佬，吼，海鸡佬，吼，这是早期台湾的主民讲这个海鸡佬啦，吼，听起来敢若是食起来咧，吼。但是一语吼，有人讲一语叫做卡摩妹，卡摩妹，有听过啊，吼，卡摩妹。你感觉海鸥是一个什么鸟啊？足水无？哦，伫迄个沙滩上看伊咱飞来飞去。这个鸟啊吼，伊真注意，吼去飞。你会看到鸟啊，看到物件啊，安尼落来安尼食。但是有机会你若去看一群的海鸟，哦，这个海鸡佬，哦，好吗？卡莫妹，你若看这卡莫妹吼，伊安怎一群的中间吼？伊若看到伊食一个吼，是安怎？它全部变起笑。所以海鸟吼，这个海鸡佬是非常恶劣、非常安怎受攻击性的一个鸟，这种鸟。这种鸟呢，伊安怎？如果伊家己的族群内面，若是伊有一个可能无相反，伊可能夹到一个物件吼，叫卡掉的，所有其他的海鸡佬就安怎活过来甲攻击。所以，兄弟姊妹，这种鸟，你会看见有真侪Google内面真侪相片吼，伊看到食的后就感想，哦，看到人个哦，摕这冰淇淋吼，哦，是讲我咧甲加去吼。今麦我要甲咱讲介绍一个叫做大雁，这是啥物？这啥物鸟？叫水无？有成天鹅无？哦，因吼，因咧飞的时阵是群居的，他们因咧飞一定爱做伙飞。你感觉想过，因咧飞是安怎会变成一个 V 字形？足奇怪哦！因咧飞吼，必须爱安尼飞，因为因一个单独咧飞吼。单独咧飞的速度所要承受的迄个啥空气的阻力，比安怎？比安尼较水，但是伊是安怎要安尼做？我甲你讲哦，安尼的阻力，风的迄个阻力足大，几乎大过因本身一只鸟仔咧飞71%，真大的阻力。但是安怎？头前一定有一个领队的，这个领队的伊安怎？有点是伊的专种，对啊，头前咧一两只来做配换，哦，这种鸟仔真特别。这种鸟仔因伫一个族群的中间，因建立了一个真要紧的一个生态，就是团结甲合作。我有时看到这鸟仔，上帝创造的鸟类吼，竟然有非常微妙的团队关系。他拄我讲这个海鸡佬吼，是安怎？一只有攻击性，有时咱敢若安尼，哦，单独一个人就安怎有攻击性？单独一个人，你不要让上帝陪伴你，你不要让你的同工陪伴你，你不要让你的牧者来陪伴你。如果你单独认识这份信仰，你会怎样？很容易。有当时你的生活内面，你不爱和你的爸爸妈妈，不爱和你的亲人，甚至不爱和你的老师来给你陪伴，你就安怎自己来，凡事都会有领导。甚至安怎，人们攻击的中间，哦，这个人特别。
社会搞操。那我还给过了那我不一样的，我们也不要做一个不一样的人。那边这节我想看是一个生命价值无相款的，但是咱人做一个啥？这若无我拢袂使，教会无我袂使，这项代志若无我嘛袂使。但是咧，上帝圣工无咱大家事实上真正袂使。一个团体内面真要紧，单独的关系所造成困扰，包括冲突、遐尔大。所以留兄弟姊妹，靠主勇敢地徛在无？会啦，甲你边仔人讲，你着靠主勇敢徛在。另外，第二，我要跟咱分享，要安怎样靠主上上喜乐，就是爱靠主同心。咱来看第20到第30。第20到第30内面讲到两个女性，菲律宾教会保罗伊一开始对菲律宾教会弟兄传教的第一个就是啥？就是一个女性。所以有人讲菲律宾教会的内面的每一个兄弟，大部分拢是女性，其中伊讲起一个叫阿爹，甲一个使徒伊，这两个人是一个女性，有可能是教会的女性。伊甲伊讲，我考劝你，着安怎爱伫主的内面有相款的思想。所以就兄弟姊妹，伫教会内面要当心做上帝工，无论传福音也好，无论牧师即摆咧推广，咱即摆咧做回来做双语的课程，若无当心，自然咱所做的工作就安怎，就规日空空。所以就兄弟姊妹，伊讲我真心的担当的啦，我嘛要求你帮答应。这两个查某人也阁有求伊咧，甲其他的大家，拢甲我伫福音的顶面做伙乐好，因个名伊生命生命。所以就兄弟姊妹，你敢担当？甚至你若要做工，就爱担心。使徒行传第3章开始，甚至一开始，所有的门徒拢开始发生一项要紧的代志。恁敢捌听过彼得甲约翰因伫美门的时阵做啥物代志？听过吧？哦，我要来到咱中间，我特别去 YouTube 看过，看过啥？看过牧师捌来咱遮讲课，伊讲到的主题有一摆就讲到美门。彼得甲约翰伊伫美门的中间，伊伫一个变水的。哦，伊讲啥？你看我，因为兄弟姊妹，伫咱的生命中间，咱就爱时常当最好。彼得跟约翰，彼得跟约翰，他就是一辈子在耶稣的旁边，连最后的晚餐都是他们准备的。所以我们要记得，单纯自己在做工，跟两个人一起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跟我的父亲啊，我跟我的太太，我跟我的牧师娘嘛，时常。我家己咧做工的时，我咧倒去厝里，但是伊点嘛同伊分享。共款，咱在座每一个少年朋友，每一个新婚的夫妻也好，咱就爱同心。所以要靠主喜乐，第2个要件就是安怎？来，这位讲，靠主同心啊，靠主同心。咱佮继续来看第3个。叫做靠主喜乐。当你一开始若靠主勇敢徛在，自然做代志就安怎？开始就会，我要来学习同心，同心一致，自然想法就一致。同工彼此中间若一致做代志就安怎？符合牧师所期待，甚至符合主耶稣基督上帝所期待。同心了后，你就安怎？靠主的喜乐。所以喜乐不是凊彩来的。喜乐，若靠主是喜乐，要紧的是你头前一定爱勇敢先徛在。你若无要徛在，你就倒落去安心。什么人甲你讲嘛无路用。所以兄弟姊妹，真要紧，靠主喜乐。第一个，第40到第50，咱做伙来看，我们一起来看哈。我讲到可以到几点？我刚这里刚考开始。一般到几点？我上惊，听对不对？你要讲到几点就几点。我捌讲过吼，讲到几点有一个牧师吼，刚才讲好，听到一句话，讲1点半钟左右。
后来吼，当然较要紧是上帝话，若真是有摕到咱的内心，到几点无要紧，感谢上帝吼。啊，我紧我真会当用简短的速度会当互咱了解吼。第三，特殊喜乐，咱来特殊常常喜乐是常常。常常喜乐，咱来看第4节到第5节。伊讲，恁着爱靠主常常喜乐。保罗是甲腓立比教会人讲常常喜乐。我跟你讲哦，我再一次跟你们说，你们要怎样喜乐？哎，你知影吼？所以不管遇到什么问题，你通快乐喜乐啦。所以咱若是彼此同工，同心勇敢徛在要做工的时阵，看人心情无改好，拜托一下，家己边的人。该讲一个，不过啊，你今日你还好吗？你还好吗？处理到什么代志？你愿意感觉不一样，我让你记得。就是啊，你尽管主动，带出你的主动来关心，为伊记得，这就是蛮福音。福音无遐困难，只要你一个关心，靠主希望的行动就有。因为咱尽管，接续伊讲啥？第5节讲，爱互大家看出恁听如何的心啊，主已经安怎？主已经滚了。你觉得神有没有接近你？上帝接不接近你？上帝靠不靠近你？你甲主做挖滚无？你甲主做挖滚无？我该跟他问，拜托回答一下哈。主甲你有挖滚无？主甲你有挖滚，你的行动，包括你的想法，包括你的生命，无相同。上帝若甲你无亲近，自然代表的是你甲主的关系无好。莫搁要讲你要甲主记得，莫搁讲你要常常看上帝的话语。所以我鼓励我的会友，鼓励每一个兄弟姊妹，咱要有气力，咱就爱常常看上帝的话语。你爱时常喜乐，我讲好，我今日看上帝的话语，我要记得，我唔能安怎变接近上帝，我依然当接近上帝，我的生命。所以，如果咱若甲主离远，自然你无法度通靠主常常喜乐。第二，伫主耶稣基督的内面得到上帝平安。伫主耶稣基督的内面得到上帝平安。咱来看第6节到第9节。伊讲应当。因为叫我较长，我都袂请咱停开咱的圣经吼，哪会使？但无你就注意听我讲。伊讲第6节讲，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才着啥物？这真熟的吼，才着啥？记得、祈求、感谢，安怎？伊要将恁所需要的甲上帝讲，对吧？好，所以一无挂虑，你要记录。主人，你就爱透过啥？来，咱做位讲，你的祈求、恳求、感谢，所以时常祈祷的中间一定爱保持这3种。凡事才着祈祷，才着恳求，才着感谢。主人，上帝为你预备。第7节讲，安尼注意，安尼上帝所手赐予人会当了解的平安。恁的圣经应该是讲出人意外、意料之外。我对这句话吼，其实我过去我咧研究圣经，我看。什么叫出人意料之外？就是好像很抽象，变魔术一样，对吗？可是这样不会让我理解，我都了解。圣经即摆你若是新日本，伊是安怎翻译？伊是讲上帝所手赐，予人是会当了解的平安。所以，兄弟姊妹，有真侪时阵，咱所要得到的是一个平安，那不是。在座的少年人吼，咱可能要面对，特别是老大。最近我去探望我一个朋友，2礼拜、3礼拜大医，伊讲那个医吼来送去医院，差不多我同进食，我同食，后来倒伫地层中间吼，我同讲话伊插讲，进灌这个营养剂。后来我时常记得，最后我甲伊讲，我讲我咪啦，你要勇敢，你要勇敢徛在我靠上帝，免烦恼，上帝为你平安。
你要有信心哦。后来前日伊会看我卡是讲电话，牧师，牧师，我甲你讲一件代志，我讲是安怎？来，你来看这个兄弟讲话，你讲真正对。后来伊讲，这个看头甲我讲，紧，你甲伊讲，讲食饱未？我讲啊，你食饱未？我闽南你食饱未？伊甲我讲，牧师，我食饱，我行一个80万岁，3米8，伊病倒就变成病。后来查某去甲伊看，食上帝，伊来到一来无查讲，这哪是信仰？这哪是上帝恩典？这是啥？对不对？姊妹信心，上帝互咱了一口气的时阵，你要相信啥？你要相信上帝为你明白的困难啊，也是你要相信你家己的困难。所以就你看姊妹，圣经内面搁一摆清楚互咱看，借着祈祷、恳求、感谢，蒙受着上帝保守。这个是蒙受着上帝保守的一个真要紧的条件，所以聆听姊妹，上帝所赏赐予人的平安是大了解，敢不是？上帝所赏赐的平安，敢不是出人意料之外？不是啦，其实是你会当了解。所以聆听姊妹，第二最后第8节到第9节，保罗讲着重要紧，咱跟做对来看。第8节伊讲啥？最后兄弟啊！凡事真实的，我这个翻译是凡事若是真实的，若是通敬重的、公正的、纯洁的、可爱、通爱，甚至好名声的，无论什么款的美德，通得学乐的，这个事恁拢着安怎？安怎？孝良，注意爱孝良。意思讲，咱的思想、时常爱去思考，你爱去思考。常常若感觉好的，你就爱去想。所以，请问正面的思考敢对？对啦。成功的敢会使？会使。无论是好歹，你拢感觉这拢是上帝为你安排。所以正面的思考，咱就爱。所以爱去思想，只要那是真实的，人家说真的假不了，假的怎么样？真不了，这是事实。好。如果那是一个可敬畏的、可敬重的长辈，那么请拜托所有的年轻朋友们，你就记得多跟他眼神交汇3秒钟。我教导我的青年，教导我教会的青少年，恁看到人是跟他烧酒，我讲平安哦。目睭你若无看超过3秒，真正你会当对这个人是就看出伊讲的这个平安无真实。所以，茫然牧师无希望讲，我感到了吼，牧师顶礼拜讲吼，你无超过3秒无甲我看电话，通安尼啦吼。要紧的是啥？一个方法，咱来了解，一个什么叫做真心？咱就爱安怎？咱也要了解。什么通好人敬重的时段，咱就来。而且安怎？包括这个公正、公义就是讲合理，只要那是合理的，你爱时常去思考。你嘛时常去思考讲迄无合理的代志，只有对你家己有合理，对你家己有利益的，对你自己有利益的，你时常想那个，那你就是一个自私的人。所以你要时常想的是神公义的事情，对大家有帮助。所以留意他的今晚，保罗讲讲，咱爱去思想。最后第9节伊讲啥？恁伫我的心中，佢讲对啊，亲像他我讲比别来讲更快。恁伫我的心中所学习的、所领受的、所听见的、所看见的，这个代志，恁拢着安怎去行？所以就你看你姊妹，咱的牧师、教师来到咱的中间，咱就爱去看。其实做牧师无用，做牧师真辛苦。活的就是爱真做人的模样，学习亲像耶稣基督，基督徒也相反。做一个耶稣的信徒、门徒也是相反。咱伫外口面事实，咱的标准就比人较无相反。但是咧，咱期待就是要强动，亲像菲律宾书的头前的经内面所讲的，为着要复兴、幸福上的福音。所以就明仔日起码，咱本身拢正直，
是干那牧师，咱就爱当做亲像保罗相款，所学习到，小心看到，所学习的就是真理的人物。咱会当对咱的牧师所学习的，就是真理的人物。咱会当领受到是啥物？属灵的教育，这个是啥？信心。牧师所会当领受到，阮做牧师就是互咱体会到啥物是信心，阮的成就所带来的感动。保罗嘛相反，恁所会当领受到是信心，所听见是用力啊，以传讲教导。所以你听见所看见，包括伊的表现、行为的表现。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咱每一个人拢当做好上帝爱咱做的工作。愿上帝亲自赐福，互咱每一个人是上帝维护的内面，尽心活我，靠主常常安怎喜乐。所以这个时阵，甲你边的人笑一个，一句吼，一句叫做啥？活啦，活啦，啊我活啦，活啦，活啦，我这天我读广告。这活啦，这笑当互你的细胞变得较活，笑会当互你所做的工作更加有处事加逻辑，笑会当帮助你身躯啦，你的环境你带来真大的改变。所以上帝互咱的喜乐，若诚做改变环境要紧的人，嘛互咱的生命会当带来意义的帮助。所以圣经里面讲，喜乐的心就是啥？就是良乐。所以时常笑。有需要的人，你可以一个微笑，不是大笑。注意哈，在笑爱做细字吼，讲话爱做细字吼，讲话咱的喙齿来用做这味觉器官，讲话一样，讲话大声小声、快慢都是学问。所以，愿上帝亲自帮助咱，后来透过伊的维护、精心画面的维护，帮助咱的生命吼，咱做伙来记得。希望上帝，阮感谢你，祝你信心的开展是满有能力。虽然阮有时不了信心所要做的工作，总是伊要搁一摆通过你的维护来对阮讲。你透过信心的开展，带领你的门徒保罗，搁一摆对阮讲的话，来提醒阮，互阮的生命是常常靠主喜乐。主耶稣基督对我的生命，若救赎阮的生命。反倒等要互阮的生命充满喜乐的心，主啊，愿上帝你帮助阮，伊若信靠主你的人，应该爱表露的态度，我嘛会当伫阮的教会、伫阮的社区、伫阮的家庭的中间来显露。愿你搁一摆听阮的祈祷，来互阮教会对着甘牧师的引带带领，阮做伙来分对耶稣基督的脚步。真心活我活命的话，也成做阮属灵生命的培养。愿上帝你亲自带领阮，引带阮，也愿上帝你祝福、赐福伫玉山神学院的工课，互阮彼此的关心来到甲方面，互这个神学教育真心培养出，会当带领阮自民遮个信徒，当来分对主。愿上帝你亲自带领一个学校的培养的工课。阮当时伫你面前献上感恩谢谢，祈祷恳求靠主耶稣名。